每年到了春季的时候，都是流感多发期，很多人感冒打喷嚏。但是今年明显的很多家长感觉好像这一轮甲流来势汹汹啊，感觉比往年更严重啊，不少孩子都中招了。在北京市疾病预防控制中心2月22号发布的最新疫情周报当中，流感报告病例数位于首位，跟甲流相关的消息也一直都在热搜榜上。防治流感的药又成了抢手货，甚至出现了奥司他韦断货的情况。那为什么这一波流感比往年要严重呢？好像南京鼓楼医院儿科副主任王静雅介绍说，第一个是现在很多孩子不戴口罩了，那么预防流感的作用就会下降。第二个就是免疫债的偿还。这是什么意思？免疫债是什么意思？又叫免疫差距，指的是实施戴口罩、保持手卫生、保持社交距离这些行为之后，人群的病原体免疫刺激缺乏，易感人群增加，导致了群体免疫水平跟之前相比就有所下降了。而孩子的免疫系统的发育呢，是要有适当的病原来进行刺激的。那前几年大家一直都戴口罩，局部的这个呼吸道免疫力就有所降低了。摘一下口罩之后呢，就会比原来更容易感染呼吸道系统的疾病。当然还有一个原因，就是在过去我们很多人都会把流感和感冒当成一回事儿。以前大家抵抗力强的时候都觉得流感不就感冒吗？不是什么大事儿。因为流感它是一种自限性疾病，所谓自限性就是发展到一定程度之后，能够靠着身体的机能逐渐的调整控制，然后最后它就自己能够恢复痊愈了。一般情况下，如果没有其他严重的并发症，只需要对症治疗，甚至都不需要治疗，自己就好了。所以以前大家可能就觉得春季流感没多严重，但是这几年一直戴着口罩，突然口罩摘下来，一部分人尤其是小孩子抵抗力下降了，流感来袭的时候才发现，原来流感不能当成感冒治啊，但是家里头又没有防治流感的药物，就开始慌了。在日常生活当中还是要多注意防护，平时出门能戴口罩还是戴上哦。不过甲流虽然是自限性疾病但是家长还是需要注意重症流感。如果自家孩子吃了药，身体状况还没有恢复，一直发高烧，或者出现有其他情况，那还是要及时就医。川哥说，每天跟您说个事儿，感谢您的点赞关注。